今天来讲一讲中原福建大事件对比。战国末期，秦国日益强大，开始吞并六国，吴诸统一闽地，自封闽越王。公元前221年，秦国统一六国，完成统一大业，闽地设立闽中郡，闽越王吴诸被降为军长。公元前202年，刘邦继位，建立西汉，吴诸帮助刘邦伐秦灭楚有功，建立闽越国，建都也。公元前110年，汉武帝泰山封禅，因为吴诸的后人东越王于善造反，汉武帝灭闽越国，将闽地人民迁往江淮地区，闽地经济文化落后300年。公元206年，东汉末年，中原地区乱成了一锅小米粥，设立建安郡，是福建历史上最早的州郡。220年，汉朝灭亡。311年，西晋永嘉之乱开始，战争不断，衣冠南渡，八姓入闽，福建开始默默发育。618年，唐朝建立。686年，史上最牛的女人坐在皇帝的位置，陈元光向皇帝上书建立漳州，后世人称她为开漳圣王。733年，正处于开元盛世，百姓安居乐业，设立军事长官经略使，从福州、建州各取一字，名为福建经略军使，福建两字正式出现。802年，唐朝中期没有啥大事发生，福建读书风气日渐兴盛，诞生第一位状元徐慧。878年，大唐王朝走入生命末期，中原各地起义不断，皇朝过闽，彻底断绝了唐朝对福建地区的统治。885年，中原地区又乱成了一锅八宝粥，三王入闽，开启福建新篇章。之后王审知主政福建，休养生息，整顿吏治，发展对外贸易，为将来世界的海上丝绸之路起点奠定基础。907年，唐朝灭亡。933年，中国进入五代十国时期，各国纷争不断，王审知次子王延君称帝，闽国建立。945年，中原地区还在互相掐架，中原乱，闽国内部也乱，南唐趁机灭闽。五一假期，小郑祝大家有个快乐的假日。大事件对比下半部分，下期继续。